打个一级团不买药吧，不要这个药。今天这个剑圣加强了，满级的时候大概给了1000点左右的属性吧，所以是满级的时候，平均下来的话一级也就50块钱左右吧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一瓶红药的钱，有怎么没有好？怎么会这个点团呢？这个点过来就不能出对面野区了。其实应该在这个草里面等，在这个点进野区就不能动了，等他们回来。全军出击！这角也有可能是红开的，看他们下路什么时候上线。他们下路晚上线应该是从在我们红的吧。怎么切不了？刚才被锁了，哎，就不应该跟这种路人队友搞事的，这些人没有游戏理解的，这样的话自己节奏反而有点乱了。这样的我们打红去等他吧。命令必须得到执行。打完红他刚好出来，先 F6 丢个眼，你让他打 F6 去了。这 Q 捏一下， Q 别给，然后开个 W 斩双刀等他来，差不多该到了，直接双刀起手，不跟过去。再来两刀，再一刀，走。这不是双刀起手，还真不一定能杀他。再聊就下了。出那时的皎月。这那时散剑会比较弱的，他吃了我们红区三组野，但他不是第一时间打，他是打了一个红 buff， 然后去搞了一波下再回我们红区的，所以我们红区的野刷的会比较慢一点，但是也差不多了，该回家了。直接狮子镐加鞋子，他要进我们野区偷野了，没闪现的。给队友发个信号来包一下，他没闪现逮到就死了。啊，果然在偷这个时候了，逮到了，左右包夹，刚好承接掉。
直接逮个现成。F6 还在，那他河道蟹也没打，吃完河道蟹再往上面去走。打了的，他补刀数不对，打了的话，加里奥四级，自身难保，他蓝区的也还没刷呢，直接去一下，我们来刷个四蓝。加里奥来，给飞机炸脸上去，可以秒他。三级半血不到的皎月，开个 EA 两枪死了。我说他怎么知道我在呢？这边有个眼在。加里奥要升六。这我拿他没什么办法，他有大在。这个飞机有点不会玩。这些人都感觉跟不上版本的信息啊，飞机早就加强了，没，反而没什么了玩。现在不能出双巨石了，今天反而一大堆了玩。我有点没看懂。现在飞机也可以玩，但是已经没之前那么强了。一般这种跟风玩的话，这边英雄强度也可以，但他发挥的表现就不是很好。都是跟风来的。所有人有大的，但他没蓝了。T 又没有 T。多少点蓝？100点蓝。塔下可以试一下。借助塔可以打。有眼。得走了。有眼的话，我们在上半区待太久，待会红区也没了。他升级了，这个蓝感觉可以杀，这个蓝量可以了。等一下来，等我个 Q。这蓝量他可以打一整套技能，可以大来了，大了死了。不躲要大砸。怎么这么恶心啊，这么点血我砍了这么多刀还没死，太过巴难杀了。他这波一滴蓝都没有了，也没什么血可以去一下，他没有鞋子的，也没到期，给我开个视野。他在草里面的，九真的是九牛二虎之力，妈的，杀这个上路跟打 boss 一样，风险跟回报不成正比啊！抓着这个上路，我都感觉可以抓两三次下路了，而且还又轻松。风险高，我还容易被反杀，杀的还慢。来爆一波这卢仙的金币了。
来拖我们野。加疗要来了，还要 Q 一下我，你真的纯贱种啊！好了，好，带我一下，帮我扛一下。小月可能要来了，走了。嗯，算了，出个海妖吧。中野 AP 先买水银鞋好了。是吧，比较顺一点，没那么顺一点的第二件直接可以起阳刀，不用这个海妖了。这皎月在偷，来个现场，来势不可挡，可以直接大丰收。这波很极限 ，W 减伤再开 E 再砍他，然后再 Q 他，塔下一 v 二双杀无敌。这波稍微有点小瑕疵，都杀不了这个加里奥。血量可以来，皎月可能在啊，在的话就杀两个。开先锋去创中，然后再去下谁的 TP。 二楼一更不怕了，要反了就给他走。
先 double 减伤再杀他，差一点点可惜啊。他其实有一点不好，就是什么呢？他的 E 啊，你刷新了之后不能用，他得上个 E 持续时间到了才能用。但有时候的话，他 E 就剩一两秒，然后你按了一下 E， 你以为你开了，但实际上并没有开。所以我觉得应该可以给他叠加呀，或者说重置一下，在 E 刷新的情况下可以再次使用这样的叠加，估计有点过分了，直接重置 CD 就好了。因为你这个打起来的时候，你不可能一直盯着你的这个技能状态栏的，要不然就自动续也可以。那自动续的话有点不太人性化，还是直接可以使用比较好，不要等它第一个 ECD 到了之后才能用，这样刷新了你自己就能用是比较好的。可以留下来，我这波可以全杀了，让他卢仙就可以了。整个双刀，等他进来，让他死了。躲下来，我感觉这个问题所有玩剑圣的玩家肯定都碰到过，我刚才说的这个问题，不管什么段位的，因为你不可能在激烈打斗的情况下你还一直盯着你的状态栏。就比如我们现在开 E 的时候，你看到没有，他这个状态栏你得看他倒数完之后你立马第一时间按。所以你能做什么呢？你就是要打掉刷新的时候疯狂点 E， 就一直按着 E。小哥应该在塔下，拿个双刀来先。在想杀我还？聪明刀来一个2800刚好。哇，直接被围剿了，瞬间四个人。这边三 AD， 最后一件肯定要起护甲的，来个15就好了。其实这套装备攻速有点浪费一点点，浪费一个 0.2到 0.3 吧，差不多。
但是没办法，一定得第一时间杀起来。等叠起来的浪费其实还好，但是以前有这个致命节奏就也不会浪费啊。我这羊刀叠起来再开个大，这会应该是一个 2.6 到 2.7 的攻速了，而且我们还没满级，这会那往好了方向去想，就是能让你早点满攻速，也是早点到 2.5。 毕竟我们这个基础攻速才 2.1。 直接杀卢先，人数到了，感觉对面要上票了，减速一下，闪现疾跑没用。对面直接投降了，心态崩了。